这么渴，快喝药吧。喝完了，妈妈。小格力乔，你也快喝，喝完明天就不咳嗽了。行了，不喝了，实在太苦了。妈妈，我来想个办法。妹妹，看到这个棒棒糖了吗？你把药喝了，这个棒棒糖就给你。好，不喝也要给我。小奥特曼们，今天爸爸带你们去游乐园坐碰碰车。哎呀，今天还是别去游乐园了，小格力乔都还感冒咳嗽。咦，为什么小小赛咳嗽都好了，他们不是一起感冒咳嗽的吗？爸爸，因为我按时吃药，所以一下就好了，而妹妹却嫌药太苦了，所以现在都还没好。我真的好后悔，如果我乖乖把药吃了，现在我们就在游乐园坐碰碰车了。